开始有了特殊的意义。2003年的今天，张国荣因抑郁症病情失控，从香港东方文化酒店24楼坠楼身亡。14年过去，大家对哥哥的感情依旧未变。章子怡、袁咏仪、张智霖、谭咏麟、钟镇浩、李治廷、邓萃雯等明星纷纷在微博发文怀念，已成为习惯一样。每年的今天，大家的心里都是怀念。章子怡从2014年开始，在每年的今天都会在微博为哥哥送上祝愿与思念。今年的她和张国荣分享拥有女儿的喜悦，并说：“我会给她听你最美丽的声音。”邓萃雯发文表示，因为不懂所以选择错，也因此不纪念，更不要说怀念。到目前为止，仍能令我念念不忘的男人应该只有他一个。距离产生美，今夜特别怀念你心 Leslie。 袁咏仪写道 Miss you much。 李治廷则弹奏了一曲追来纪念哥哥，网友们对哥哥也念念不忘，纷纷感慨，让我们继续宠爱张国荣。今天该很好，你若尚在场。